船长蒸土，相信很多买过这个船长蒸土，并且用过它的肉友们都知道，这个土是特别好用的。咱们这个土呢是真空系列的包装，你把上面这里撕开，然后下面有一道那个拉链，然后呢用不完的可以拉起来哈。这个土里面呢要跟大家讲一下，里面你要淘一下，收到的时候可能这一袋泥炭土会那个压到里面去，然后里面是一袋分装的泥炭土。再加上我们的这一个颗粒哈，来看一下这个颗粒。这个颗粒里面呢，成分里面有鹿爪土、有赤玉土、有同生砂，还有我们的那个日相石，还有多元土，还有我们的火山岩，还有我们的这一个松树皮、麦饭石。对面呢非常那个细心的告诉了我们的一个使用方法，80的颗粒就是整包颗粒加泥炭进去，适用于多肉小苗及小单头。但是呢，我通常用这个来控阳哈。90的呢是整包的加进去，加半包泥炭。当我们有些还有100%纯颗粒呢，是那个多肉老庄和那个大青参。但我们通常呢很多肉友都是把它跟其他的混在一起，说效果更好。这个一袋里面呢是有2.5千克，也就是5斤。这是我把它倒出来打湿的一个效果，里面又做过杀虫杀菌的处理。你们上盆的时候，如果说自己要放这一个控施肥呢，可以放上一点。这个土有没有？还是很干净的。它的颗粒大小呢只有一个规格，就是盆里面大家看到的一个应该是一个3-5的颗粒，没有2-4的小颗粒哈。像这个饺子皮就是用它80%的颗粒来种的，你看。我都没有铺面，这个饺子皮现在跟原来相对比啊，有些肉友经常在直播间我会给他们对比看，现在的叶层变得很多，然后宽度呢也变宽好多。来看这个陈梦露，陈梦露的叶层是养多了超级多的哈，这就是我们船长蒸土养出来的肉了，非常的不错。来看一下阿尔巴家人有没有？现在呢活动正在进行当中哈，27号、28号2天，咱们这个活动呢力度非常大，原价28的，完了现价22.8块，然后就是非常之那个划算。小伙伴们要的话，从左下角点进去，或者是说来我直播间，然后去囤吧。